中国外交部回应《纽约时报》东突厥斯坦报道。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耿爽在例行记者会上回应了《纽约时报》关于维吾尔人被拘禁的报道，称其是污蔑抹黑中国打击极端主义的努力，但未质疑403页泄露文件的真实性。中国政府将镇压描述为反恐行动的巨大成功，但这并没有缓和国际上的批评。《纽约时报》公布的文件显示，中共总书记习近平发表内部讲话，使用专政机关毫不留情。土耳其外交部长乔乌什奥路就土耳其外交政策发表讲话，他就土耳其与美国关系以及该国与俄罗斯和中国的关系进行了评估。他表示，我们希望我们的维吾尔兄弟们能够在中国屋檐下能过上和平的生活。他强调，我们重视维吾尔人的人权、宗教自由和文化认同得到保护。还表示，土耳其将派代表团赴中国新疆维吾尔自治区现场观察当地情况。活跃在土耳其的东突厥斯坦教育和合作协会代表团访问了位于德国杜伊斯堡的东突厥斯坦新闻中心。东突厥斯坦教育学会主席赫达雅提乌古子汗就东突厥斯坦问题与东突厥斯坦新闻中心主任卡拉卡什交换了意见。他表示，卡拉卡什先生在海外最早开始了新闻工作，以及一直继续下去。他说，我就此对他表示祝贺，感谢。中国外交部表示，坚定支持香港特区行政长官林郑月娥，市政当局以及警方依法施政。外交部发言人耿爽在例行记者会上就周末在香港特区演变成暴力事件的示威活动发表声明。他表示，中国中央政府坚定支持特区行政长官带领特区政府依法施政，也坚定支持香港警方维护社会秩序，坚定不移地在特区实行一国两制政策。哈萨克斯坦与乌兹别克斯坦武装力量山地部队联合演习日前在乌兹别克斯坦境内举行。来自哈萨克斯坦国防部、中央体育俱乐部山地部队的官兵们代表哈方参加了此次演习。值得一提的是，哈乌两国军事人员在联合工作中拥有丰富经验。据悉，前一次的山地部队联合演习于去年12月在乌兹别克斯坦举行。美国总统特朗普推特发文喊话金正恩，称期待再次会面。特朗普喊话金正恩说，我才是唯一一个能够让你达成所愿的人，你应该迅速行动达成协议，希望尽快再见。朝鲜外务省巡回大使金明基表示，除非美国将撤销对朝敌视政策提上议事日程，否则与美国重启会谈时将不会讨论朝核问题。